为了装一个双控，差点把家里的地面给砸了。原因是这样的，我发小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他媳妇儿都让他去关灯，灯的开关离床那么远，为了不让兄弟天天挨揍，我今天只能帮他一把了。看咱小区门口露营呢，没想到啊，石家庄还有这么好的地方呢。就这个路，不用换气，把门关上。好嘞。就这个开关，能不能把它给我弄到床头那儿去？前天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给你买了个开关，这两个开关就是那啥的，一个主机，一个副机。到时候你把这个往床头一贴，从床头睡觉的时候，哎，你一关它就能关了，然后在这儿也能关，在那儿也能关，行吧？我这每天晚上睡觉，我媳妇儿老让我开灯关灯，开灯关灯，给她干这干那的，一天我得跑个10来趟。我把这个给你换好，到时候你从这儿也能开，从床头那块儿也能开。我整的我实在受不了了，我天天我就当那一躺，他一叫我关灯，我就嘿，天天这么着。2双拖鞋不够扔的，扔不中。上午干活了吗？一般收200多克。收200多克？现在多少钱一克？700出头。200克，15万，14万多。这都是上午收的。是。等会儿修完了，咱们就喝点去啊。喝点没喝了。好，一会儿给你装完吧，装完咱就喝点。哎，看，你摁一下来，这里边有个电池，你不用管它。这个电用不完，你看，你从这边开开吧，你拿着啊。我给你关一下。你开，我再关。那这就是遥控器呗。对，差不多吧。以后你媳妇再让你关灯，你就咵就掏出来。我直接把遥控器我给她了，我就想贴哪儿贴哪儿，我把这个给你固定好。这个开关就适合家里边没有预留双控线的，它其实就是个遥控器，里边是装电池的，但是一块电池能用很多年。走吧，吃饭去吧。走走走，吃饭去。走在红尘俗世间。给铁铁们介绍一下，这也是我从小一起玩大的好兄弟，从上学到现在一路走来也20多年了，在一起也确实经历了不少风风雨雨。但是现在我又多了一群好兄弟。来吧，兄弟们，敬你们一杯，陪一个啊！这个酒啊，是中国2大酱香保密酒企之一的碧春，采用了16种优质毛原菌种，跟茅台在工艺上同根同源。来，再整一个。这个酒毛味十足，一瓶也不贵，也就100来块钱。我经常在工作完之后来2杯，很舒服。上学的时候调皮捣蛋第1名，当年我们不上学的时候，那时候真苦。为了200块钱，一个饭店的油烟机在那插了1夜。现在也是一样，每天只是为了生活而努力，只是为了想多挣那200块钱，忙碌一整天。只不过是现在长大了，再也回不去了。又觉得小时候真好，现在想起小时候那些快乐的时光，依然就在昨天。来吧，兄弟们，往后的日子我们一起加油，万般的努力，只为出人头地，为了更好的明天，咱们干一杯。